上一期已经成功斩杀了那家，那么这一期呢，我们的目标就是巫妖王。打巫妖王的话，穿着铁套可能会有点危险哦，毕竟是极限模式。所以呢，为了保险起见，先去矿山挖点钻石，升级一下装备啊。把宝箱都开了先。生命符咒，我操，还可以啊，多了条命哎。正好箱子里开出了点干叶啊，先把干叶镐给做一下，直接时运2到手。没钻石了，换做矿山，顺路雇佣一下汪汪队。最后一处，40个，挖了2个半小时，终于够了呀！除了钻石之外，我还挖了一堆的矿哦，应该足够我们这个存档用。先把钻炮给做出来，这安全感不一下子就上来了吧？回到之前的矿山拿。